Hello， 今天是断食的，应该是第十八天吧，忘记了，反正差不多十八十九天。OK， 今天吃蒸拌面的香葱椒麻嘛，那味道还不错，那酱汁还不错，面也不错，然后猪肉加黑胡椒酱，这个一定要的。然后这叫什么菜忘记了，昨天老婆跟我讲。然后今天这个蛮不错喝的，那天有喝过一杯。然后今天还有我们跟到那个坚果 ，OK， 就转过来了。其实已经习惯了，像昨天去跑了9公里，我觉得体力什么都还不错，真的。只要你中午吃得饱，然后淀粉不要摄取太多。那像这今天的话，蛋白质的话也比较多。等一下我爱吃优格啦。那茶叶蛋的话，应该不是茶叶蛋啊，蔬蛋。我等一下老婆有也会弄，哎、欸，然后就吃得很饱。然后这个分量跟我老婆的，你们看到？等一下是我跟老婆一起把它吃光了。这应该是一块豆腐的，一个豆腐的那个分量了。然后这个肉就有点多了。哦，我跟我老婆一起吃蛋白质，这叫什么菜忘记了。然后这还不错了，那酱汁还不错吃，真的。然后跑步一样去跑步啦。然后晚上的话，我觉得跑步的话，因为没有肚子没有东西，我觉得很好跑。然后其实晚上运动的话，断食过后晚上去运动，我觉得肚子没有东西比以前跑舒服了。而且我戴蓝牙耳机，在那个 BOSS 蓝牙耳机下面听歌，让他们跑。其实跑没有很快啦，其实觉得晚上无聊啊，也就去外面享受慢跑那种感觉，然后边跑边听歌，哎呀、啊，不会觉得很痛苦啦，因为其实跑步是对身体好的，而且虽然跑步减重效果不好，可是就是喜欢嘛，就这样子玩，不能一直靠那个断食法这样子来维持自己的身材，不行了，因为运动还是最重要的。运动的话，你会让你的体态更好，真的。不是只有一昧的说啊，我就断食，一天只吃一餐。可是，一天吃一餐，你又吃的不营养，那就不开心了，真的。所以，我觉得吃要吃的很好，像我觉得我都吃的不错。然后，我还有优格，还有优格跟那个水煮蛋，哎，肉，其实要吃肉，肉会让你家吃的开心，真的。不要一昧都是只有植物性蛋白而已。主食还是蛮重要的啦，要有肉，吃的就是，虽然一天只有吃一餐而已，可是你要煮的好吃啊，吃的量又多啊。像我们便当的话，就是因为菜太少了，通常都是一个炸物嘛，不是炸鸡腿或是炸猪排啊，那个分量都很少。那菜其实像没有像我们煮这么多，它便当盒通常是一小格一小格，其他那个菜量完全不够，真的完全不够。哦，然后饭也差不多一碗饭而已啊。其实是这样子是吃不饱的。对我这种食量来而言是绝对会吃不饱的，所以我事后一定要再加一些东西啊。我希望我吃得饱，然后能撑到晚上，然后隔天呢，然后工作、生活、运动都没有问题。所以我就觉得断食归断食啊，可是孩子这一餐要给他吃得很饱，嘿。像我昨天就派到那个去旧食堂吃东西啊，哦，因为就是你他在家里煮还要花时间备餐，其实没有想这么简单啊，真的。那我就有时候会派一些去外面如何买，我们买扁的，然后是要怎么吃啊，然后不够的部分我们再补一些蛋白质这样子而已，哎，这样子比较好的，可以选择好的当然选择好的，不要选炸的当然是好了，可是通常比较懒啊，哎呀，还是可以选择卤的啦，哎呀，然后我觉得。饮料的话，现在我就觉得喝这个都不错。这个我已经开来喝了，这个有那个纤维，是蛮好喝的。把这当饮料来喝 ，OK。然后优格跟那个优酪乳都可以。有时候因为那个，其实我们你像这样子断食一直减哈，减到后来就是变成没有肌肉了，所以我觉得也不好。啊，所以我们平常就是像断食，我虽然一天只有着重于中午这一餐，可是我把我的饮食该一天摄取的东西都摄取好了。其实我到下午都不会饿，包括昨天晚上跑9公里，其实都不会饿，哎，真的。然后我希望我做体重不要下降那么快，然后希望慢慢减，慢慢减。
你要等于说一个月可以减个两公斤，觉得也差不多啦。OK 啦 ，OK 好啦，那我影片到这边结束了，有人打电话给我了。OK， 那喜欢影片欢迎订阅，拜拜，再见。OK， 拜拜，再见。